今天来给客户换个分水器，您看看，所有阀门都锈死了，注定又是一个不好干的活啊。关了以后，把这儿让它流着水，那水就进不到咱这儿了。但是我不知道回水行不行。啊，这儿能关，这是我们的分路，上面是那个总的，这才能关。也都锈成这样。可不是，这儿也该换了。这总的咱们自己都能关，是，但是它关不严，关不严，关不严。然后咱这把这开着，漏着水。您这个也关不严是吧？这个坏了，这俩阀门全坏了，是吧？都不管事了。我说回头换。行，我来吧，拧的话来回多拧它2下，它有时候怕有脏东西。哦，卡着对，关不严什么的，怕这种情况。对，我不知道那个是不是。关了总水之后，那就是泄水泄压了。对，你看看，跟我预料的差不多，根本就关不严。就用这小塑料袋，已经倒了2、3袋了，还一直在流，水小了，逐渐的也不低了。您可别认为是已经关严关死了，实际上我是把这阀门关死了，这样我来确定一下是进水关不严还是回水关不严。既然来了，那就想办法也得给修上，一次性解决到位，把这所有的挡水的东西全部去掉。你看这横管竖管的都这么多阀门管件的，全得拆掉，那么才有拧的空间。首先把这调节阀去掉，这个可是一个实实在在的挡水的东西，它是一个节制阀的构造，低进高出，挡水一半也不止啊。底下这2根竖管，我发现有很多家人都有，到现在我也琢磨不透留它到底有什么用。如果只为了泄水使，我感觉装它的意义那就更不大了。那么这竖管节制阀都去了，前端这阀门不用说也得去掉。您可别认为这个阀门有什么大作用，是什么好东西。最后我把它拆开给您看一看，您就知道了。实际上它也是一个节制阀，如果你把后边全去了，你只留一个它，那么后边的去的也没什么大意义，因为这个东西呀，一样相当于大管子，中间堵一大砖头，通水量特别小。你看，意想不到的事情又发生了，这 PERT 的外压弯头外丝扣脱扣了，这样只能改变一个安装方式，把底下直接剪开。接这种管，我老感觉还是这种铜件比较靠谱，虽然说费用多一点，不过维修嘛，还要怎么踏实怎么来。毕竟活干完了，你是一拍屁股就走了，以后要是出了问题，那也是一个天腻歪的事儿。把活干好了，留一个好口碑，那么以后你也不用发愁活没得干。用铜件锁也是一样，也要细心一点，你看看必须插到位。在上锁母的时候也要保证一次锁紧。搁我的观念还是老样子，宁紧绷勿紧松。如果你一次不把它拧得死死的，那么时间长了，以后在一停暖的时候，由于热胀冷缩，有可能会滴跑漏水。一般这种情况都是由于管件一次没紧到位造成的后果。上边那管是配好了，那么下边这管带点水也能操作，而且必须一换到底。客户说如果麻烦关不严，这阀门可以不拆。我坚持要给他拆的目的并不是为了多挣俩钱，因为那阀门还真是非拆不可。如果你要保留它，还是那句话，后边所有的都拆了，那也是枉然。你看看剪断之后，虽然说有点水，但是也能操作。外压弯头果断去掉，因为质量不好的东西没有什么可犹豫的。把这根管装回去，再装上阀门，那么都可以关水了。回水不流了，那么就可以踏踏实实的拆它的分水器了。客户说他家的分水器上的小球阀每个拧着都没劲儿，而且有2路不热。甭看分水器不好，这个小阀柄质量还真的不错。那么我就拆下来收藏了，以后哪家客户的阀柄坏了，还能拿它应个急，卖个好不是？您看看问题又出现了，跟着转。像这种情况还必须把底下先卸下来，要不那种 PRT 的盘管可拿不下来。会魔法吧，让我无法自拔，不懂得悬崖勒马，让我体会吧，这爱恨的落差。
爱是绚烂的烟火，遗憾是一线昙花。您看这分水器堵得还确实有点厉害。请带我去远方，再看看他的笑吧。现在我无依无靠，失去温暖怀抱。你离开的每天，我都是煎熬，煎熬。分水器装完了，那么您就再跟我看看，我非要把这阀门拆掉，到底有什么意义？您看看这阀体上有一箭头的标志，暖气上肯定不会装单向阀，那么它肯定就是节制阀的构造。挡水大小您可以自己看，这也是我坚持要拆它的意义之所在。